分享知识，创造公平。欢迎光临徐博士看学术。您好，我是徐博士。徐博士觉得今天来记一下流水账好了。说一说今天从早上大概9点钟开始工作到下午大概6点钟，我的工作内容，让大家也来了解一下我一个普通的一天里面我会做一些什么事情。那我刚9点开始的时候呢，是回复一些邮件。然后呢，就是有几个本科生的毕业论文的指导嘛，然后他们需要去递交伦理申请的，然后他们需要有那个伦理申请有很多的表格要填啊等等，那他们填了之后呢是发给我，然后我做一些评价建议啊等等，那就是做这个事情，那这个是很少的。然后另外就是有博士生要申请奖学金，然后他的那个申请书他说交了，然后我又不放心又看了一下，那这些回复邮件啊，然后做这个回复本科生的这个伦理申请啊，然后还有这个博士申请的同学的这个申请表啊等等，这些就花了我大概1个小时。之后呢，我就开始呢是因为我们今年的硕士生的论文提交了嘛，就是他们是2021年的1月份开始就读的，然后他们的毕业论文是在2021年的12月份交的，然后所以我就是今天呢就几乎大部分的时间就是用来批改他们的硕士论文。那我今天大概做的内容就是批改了3篇的硕士论文，那这3篇呢就是我是 first marker， 就是第一个 marker， 所以就是比较重的一个工作了。然后我就是要读完通篇的这个master's dissertation， 然后呢给比较详细的评价。那有多详细呢？就是大概有1页的 A4 纸吧，这样子的这个评价，就是这个也花了我好几个小时的时间了，可能是5-6个小时的时间。然后我还做了一个 second marker， 就是second marker 来批改另外的一篇也是硕士生的这个论文。那今天很开心的就是其中有几篇的硕士生的论文都写得非常好，就是有到这个可以 publishable 的这个阶段的这个程度就非常好，所以就是很欣喜的，就是我真的就是难以言表，就是看到这个好的文章，学生好的文章是多么的开心当然也有1-2篇是比较弱的，但是就是也是看到同学的努力啦。然后当然就是还有回复很多的这个邮件啦，就是同事就是比如说接下来教学的这个安排等等这些邮件。那然后当然是还会回复一个就是博士生的这个他的 draft， 然后就也是有一些邮件的往来，就是给他的 draft 做评价。另外还有一个博士申请者他的这个proposal 也是我是 second supervisor， 但是我也是给他的 proposal 提供了不少的意见。那这个就是我今天一天的工作内容，不知道你听了之后有什么样的感觉？你觉得这个是不是你喜欢的一个工作方式？那许博士来说，我觉得我今天是很充实的，但是我觉得我运动方面可能还可以做得更好。我今天有做8段锦，然后也有做 yoga但是呢就没有说出去散步或者说没有做一些比较剧烈的运动，所以就是运动方面可能还是欠缺的。好，那就流水账就记到这里，希望你也有愉快的一天。好，拜拜。